大家好，我是乐乐妈。煮绿豆时不要直接下锅煮，教你一招，绿豆5分钟开花还不发红。但是不少人就是不愿意煮绿豆，因为很多人煮的绿豆不仅需要1到2个小时左右开花，而且汤还易发红。其实这都是没有掌握正确的做法导致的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正确做法。加入多一些的清水，在双手掌心相互抓起绿豆揉搓，去除粘附的泥土碎屑，然后把盆里的水倒掉。清洗干净的绿豆不要直接加水煮，准备一口干燥无油的锅，将锅烧热，倒入绿豆，转大火，立即用铲子快速翻炒，让每粒绿豆均匀受热。此时需全程守在灶前，保持手腕灵活翻动，避免绿豆受热不均匀焦糊。我们先大火把绿豆中的水汽炒干，炒至约2分钟后，绿豆表面的水分逐渐蒸发，豆皮开始收缩发皱。随着温度升高，3到5分钟后，陆续发出噼啪的爆裂声。仔细观察，会发现部分绿豆豆皮裂开小口，有的甚至露出嫩黄色的豆瓣，此时就差不多啦。期间勤翻炒，避免烤焦豆子。炒好的绿豆立即加入沸腾的开水，水量以没过绿豆2到3指节为宜。同时加入1瓶盖的白醋。煮绿豆时加白醋主要有2个作用：一，白醋含醋酸，能软化绿豆表皮和豆肉纤维，让绿豆更快煮开花；二，酸性环境可抑制氧化，减少绿豆汤变色，煮好后颜色更鲜亮。一般每500克绿豆加入5到10滴白醋即可，别加多，以免影响口感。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煮沸。锅边泛起密集气泡时，继续保持大火煮5到8分钟。这个时间，我们准备一些红枣，并撒入少许的小苏打。加入清水后，下手来搓洗红枣。晒干后的红枣表面呢会结很多的褶皱，而这些褶皱里面却很容易藏污纳垢，因为红枣在晾晒的过程当中会有很多的灰尘虫卵吸附到上面。如果我们直接吃干红枣，那么就会连同这些灰尘脏东西一起吃下来，所以一定要把红枣彻底清洗干净。接下来我们换水多漂洗2次，直到水清澈不浑浊就可以啦。控水捞出，放在菜板上。洗过的红枣变得干净又卫生，红枣洗干净了，家人吃着也更加放心。用刀先将红枣切成小块，切的时候留意找到枣核位置，顺势剔除。接着把切好的无核红枣块聚拢，快速将其剁成大小均匀的颗粒状，吃起来方便。剁好的红枣碎先放一边。随着时间推移，绿豆彻底软烂，淀粉完全释放到汤中，汤汁变得细腻浓稠。此时可根据个人喜好调整浓稠度，喜欢更软烂的我们就再煮一会儿，因为待会儿呢我们还要做美食，所以我们煮到能够轻易捏碎的程度就可以了。用这个方法之所以能够那么快的煮至软烂开花，是因为炒绿豆时高温使豆内水分快速气化膨胀，冲破豆皮束缚，同时破坏豆皮结构的致密性。这一步相当于提前微膨化了豆子。煮制时水分能更快地渗入内部，加速淀粉糊化，从而缩短煮烂的时间，让绿豆更快开花起沙。所以以后您有需要煮红豆、绿豆、黑豆、黄豆，不管什么豆，不妨试试这个方法。现在
我们把绿豆控水捞出，装入大碗中。绿豆保留颗粒感，口感更丰富。接着加入1碗糯米粉，倒入之前剁好的红枣碎，再根据个人口味调入少许的白糖，细甜可多加。偏爱奶香风味，可淋入100毫升纯牛奶，增添丝滑感。戴上食品级手套，像揉面般将食材充分抓拌融合。耐心揉搓至无颗粒状的细腻糊状物，此时混合着豆香、枣香与奶香的气息扑鼻而来。接下来我们准备蒸盘或者是奶高温模具，底部刷一些食用油，方便后续涂抹。每个边边角角都要刷到位。然后将搅拌好的绿豆糯米糊倒入模具中，一点点小心加入，并一边整理。最后用铲子蘸少许水，将表面压平整，这样蒸制过后更美观。接下来蒸锅加水，烧开后放入模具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20分钟。关火后静置10分钟，让热气自然散出，再取出模具放置室温冷却。此时膏体已初具弹性了，然后我们将其倒扣在菜板上，根据自己的喜好切成合适的大小就可以了。每一刀下去都能感受到刀刃切入时的柔韧回弹。看看这切好的绿豆糯米糕，切面可见细碎的红枣颗粒，绿豆沙的微小颗粒与糯米的绵密交织，组成均匀的纹理，层次丰富又极具视觉美感。这会儿装盘后即可上桌享用。咬上一口，绿豆的沙软，糯米的黏糯，红枣的香甜在舌尖层层绽放。天气炎热，若是冷藏后，清凉口感更是让人一口难忘。无论是作为早餐搭配豆浆，还是午后茶点配点清茶，都是恰到好处的甜蜜慰藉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大家无论多忙多累，也要记得按时吃饭，保持健康饮食。不要忘了关注订阅我的频道哦。下期继续分享更多生活小妙招，我是乐乐妈，再见。